那我的表演其实15分钟不算长也不算短，前方有一个我自己亲手做的花圈，如果不嫌弃的话，欢迎大家可以稍微往前一点。如果你坐下来也看得见我的表演，也不会挡到后面的人走路的动线的话，也欢迎你们能够坐下来，好好的欣赏一下接下来的这15分钟。好，那我的表演准备要开始了，可以给我一个热烈的掌声，欢迎我接下来的演出吗？谢谢。我这段要来示范一下 Note 20它连蓝牙耳机录影收音的那个功能。那现在大家已经看到，我就是已经把蓝牙耳机连好了，所以现在大家听到的这段收音其实是从蓝牙耳机录下来的声音。那戴着蓝牙耳机收音其实有一个特点，就是你不管走到哪里，就算离开了手机拍摄的范围，它的收音音量还是一样大。那我现在就起身走，然后呢，我现在就走离开手机的拍摄范围，离手机越来越远。但是大家可以听一下，就是现在收音的音量跟刚才有没有变化？应该是不会有什么变化，因为其实蓝牙耳机一直在我嘴巴旁边嘛。那这就是用蓝牙耳机收音的一个特点。好，那我现在回到手机前面，然后一样持续用蓝牙耳机在收音，那大家一样可以听一下那个声音的感觉。